话题要来关心统计，咱台湾民众用3C 产品的时间伤过久，平均一天超过9点钟。特别即马伫要歇热，对学生囡仔目睭的酸胀就搁较严重。有一寡手机啊，即马煞乌画面变做乌底白字，讲会当减少光线刺激。也毋过眼科医师讲，可能会串流换闪晒。歇热得要到啊，真侪学生黏伫个3C 产品顶悬的时间，恐惊会搁较久啊。而且有真侪人是安尼算到3更半暝。现在很多手机都还有推出黑屏模式，让你在黑暗之下呢，可以从白底黑字变成为黑底白字，降低光线的输出，也可以减少对眼睛的伤害。不过眼科医生表示讲，乌屏的模式恐惊无对目睭较好。看这样子的一个模式，会让我们眼睛为了要去搜寻我们要看的目标，那反而花了很多时间跟调节的作用。其实这款乌屏的模式，也是讲一般的这个夜间模式，拢是用来降低荧幕光度，减少这个光度对目睭的刺激。不过安尼伊的色会较失真去，也是讲看袂清楚。电脑会人扩较出来去甲真这个荧幕，也是讲会愈用愈晚近，安尼会造成目睭疲劳，同款酸胀目睭足厉害的。会造成我们近视加深，那最后导致高度近视。那高度近视就会造成这个失明的危险性增加很多。特别是遐还阁咧读册的学生囡仔，因对这个较光的光线，伊的防护力真差。医生建议讲，国小学生逐工使用这个3C 的产品，上好唔通超过20分钟。啊，若国中生嘛唔通超过1点钟，保持的距离上无爱有30公分。平常时啊，嘛当对这个鸡卵，也是较深色的菜色内底来去摄取到叶黄素，更加唔通过度来去依赖这个护眼的模式，来去损害到咱的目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